大家好啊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台夏普的14寸彩色电视机。这台机器的一个特点是机身自带录像机。使乜咁煩啊？星寶2合1錄影電視機無需接駁，一個插頭搞掂，結合錄影同電視功能，放入 PAL 或 NTSC 錄影帶就會自動播放，加埋2合1遙控，包冇手忙腳亂。都唔明點解要搞到咁煩。星寶2合1錄影電視機更可播放 NTSC 帶及接駁鐳射影碟機。这是彤彤的一位粉丝朋友拿过来维修的啊。电视机没有问题，只是这个录像机啊，时间长了不能够正常使用。拆开外壳，看看里边是什么样的。下面部分是电视机的部分，上面是录像机。看到下面这些零件，很多搞家电维修的一定非常熟悉。左边的这一大把线全部是连接录像机的，拆卸的时候一定要做好标记。取下螺丝，上面这个部分就可以完全整个搬下来。这里就是录像机的电源部分，后面是录像机主板，前面录像机机芯。其实这玩意儿啊，完全就是一个单声道的录像机。里面的机芯和夏普的很多单声道机器都是一样的。拆开上面的铁皮，看看机芯里面是什么样的。夏普的机器机芯部分有很多地方使用了橡胶皮带，时间长了出现老化、松动、打滑，可以手动搬动这个轮，让磁带自动退出来。主电机的皮带在机器的下面，拆卸的时候还得把这个电源部分完全拆下来才行。这条长长的皮带也必须更换。这里还掉了一个铁的卡扣，看看是什么地方的。原本的样子啊，应该是这样的。但是我手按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塑料件已经断裂了，现在已经卡不稳了。看看能不能从其他机器上找一个塑料件放上，实在不行，只能搞一点 AB 胶给它粘一下。Later， 更换完皮带，很多齿轮位置还必须得打一点润滑剂。由于这个录像机是连接在电视机上面的，很多线比较短。现在这个录像机放在我的大腿上测试一下，静态加载播放，目前这3个机械动作没有问题。再看一下快进快对是否正常。机器应该没有问题了，装机看一下图像怎么样。现在看一下图像有没有问题。
中间这个黑杠啊，是手机拍摄的时候啊，有时会出现，实际上啊是没有这个黑杠的。这个机器啊，就算完成了，可以加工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啊，有喜欢我的朋友呢，记得点击关注、点赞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